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ango。那么今天呢，为大家带来的是一款免费的手机游戏。那么这款游戏呢叫做 Surgeon 4， 我应该没有读错。那么这款是什么样的游戏呢？就是一个类似于厨师或者是一个普通人，然后呢去要帮别人做手术，用的东西呢都是一些平时我们可以见到的东西，并不是什么医院里面医生用的那种手术刀啊、手术钳啊之类的。总之呢就是一个比较奇葩的一个这种手术的一个手机游戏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那么先看一下这个游戏是怎么玩的。我也是试完了第一关，其实就是一个教学嘛。那么我现在是从第二关开始吧。那么第二关我要帮这个埃及的女王做手术，并且为什么你有戴口罩？她叫芭芭拉，芭芭拉，好吧。我看她是什么问题啊？上一个她是给了我钻石，把它放入这个机器人里面，这台机器人，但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对啊，为什么要放到那个机器人里面？你会看到的就是充满非同寻常的设备啊，它可能是一个精神失常的怪物，但自大没关系，这不重要。不要在意这些细节啊。所以你变神秘的声音叫做伊格纳修斯，是谁啊？哇，是什么？他说的是什么？好家伙，我的古埃及文有点生疏，但你也会说吗？他就倒下了，你想干嘛？你还闭着眼睛，我不会亲你的。我们觉得需要做手术，那就要先脱衣服咯。不用脱衣服啊，好吧。这个芭芭拉，我试图和真正的埃及尸体仿佛者打交道，埃及人似乎倾向于身体力什么，我一定要在这个结束之前获得一些精彩的发现。然后我们的任务应该就是右边那一块，右边那一块叫做剪去多余的绷带。 OK， 我可以全剪掉吗？把所有能看到的布料的东西全剪掉好了。然后排除不需要的液体，挖除任意意外害遗骸是什么？哎呦，这是他的腰吗？我看我要用什么去用这个吗？sorry， 应该是从两边。OK， 然后用钳子把它给拿出来。它的肉就小肚子就露出来了。然后刚刚我切的那个是用那个切披萨用的，然后现在是用钉书机。钉不住啊，那就是用火直接帮他缝伤口，用针好不好？再用火，然后再用这个复原剂吧，就帮他一涂，哈，就美丽了。然后再用这个披萨刀，这是什么？喂，你内脏你也用这个包住啊？ OK， 我小心翼翼的 ，nice。慢慢的切，漂亮 ，switch， OK， 帅呆了，哇，这个如果我切不好，它是不是就死掉了？然后可以看左最顶方啊，左边是这个时间啊，右边是它这个心跳，如果它心跳越来越低，那我等一下它就有可能会死，所以我现在要快一点。这个是什么？我要用针 ，OK， 把这个毒液吸出来 ，OK， 可以了，然后钉书机一个、两个、三个 ，OK， 然后用火，会留疤吧？有我这个完美回复的液体，是心脏吗？你的心脏在肚子上的，不是应该在胸上面的吗？在左胸嘛。这怎么像个苹果啊？慢慢来，毕竟是做手术，这关乎着
这个埃及女性的这个生命的这个叫什么东西啊？不记得。OK， 把你盯住，你的心脏上面还有针，喂，他死了，他死了，他别别别别别别，哦，赶紧的，赶紧的，赶紧的，哎喂，他死了，还有十一，他还有十一血，快点，快快快快，我还要开刀，这个哇，这个是心脏啊，我，喂，用订书机 ，OK， 火，啊，还有酒，金订书机。结束了 ，perfect！ 我竟然没有用那个补救针，我就把它治好了。你感觉怎么样？现在我觉得怎样？你是这么说吗？当然是这么说啦。为什么你突然间又会说话了？你不是应该说古埃及文吗？我听不懂了，我不是应该我治好了，我也顺便把那个。说这个华文的这个东西放到他的这个心脏里面，他就会说了，我很好，但是很困惑。我叫芭芭拉，你刚刚使用的机器叫做再生器，然后可以取他 DNA， 我要复制他吗？做一个标本呢、啊？我的意思是我刚刚让那个年人活过来了，在某种意义上，他利用无瑕钻石的压缩力是什么？用钻石救人嘛，把钻石放进去，外科手术部分就出来了。那么学员就是埃及防腐技术学，真是厉害的一个学习机。同样学习，这让我身心愉悦。让我来给你展示另外一个宝贝。哦，这是什么？要翻一下吗？啊，我是获得了一个人吗？我是救了一个人，我就获得他了吗？是这样子吗？OK， 那么接下来呢，就是去救下一个人。刚刚救了一个埃及的，那现在又会救一个哪里的人呢？诶，这是台机器，我要救一台机器，你确定？救一台机器，是吗？他会，哦，我救了他会帮忙，而且是用圣甲虫，能消灭黏黏的虫子，哦，就是一物降一物咯。我真的让我去修这一颗记忆管 ，OK， 我现在要变成一个机械工程师。那么任务就是修复任何可见损伤，连接离开原位的线，然后连上这个奇怪的关键组件。OK， 机器应该怎么弄？它是个，哦，机器也可以用披萨刀。OK， 还会有血。OK。OK， 用圣甲虫吗？爸爸，然后呢？哇哇哇哇！哎，那还有一点算什么？我要把它缝上，对吗？啊 ，OK， 还用火，很好很好。这个是什么？哦，吸尘机，可以，用吸尘机吸掉，然后你的这种，你的这个叫什么管道吗？电线管就用火烧一下，订书机叮一下就好了，可以和人一样的。看来我们是不管是人还是机器，我们就是说对它都是非常的机性啊，是一样的套路。OK 啊，开完左边开右边，我直接用吸尘机吸就好了，对不对？而且它有血的。原来这个管道是有血的，难以想象。就说它会呼吸，然后它的生命值一直在下降，它心跳一直在下降。对于一台机器来说，你简直就是神了，就是超神了。诶，收的。哦，我懂了懂了懂了，用这个来连接这个地方。可以，用打火机和胶水固定，哦，原来那个是胶水，好吧 ，OK， 然后再用胶水，完美，然后帮它钉上，火机帮你缝合，再用胶水粘住，诶，用砖是干嘛的？不、哦，我把它脸给打碎了，然后再，啊？然后呢？
然后呢，我把这碎片拿走，好，哦，我放一个心脏，唰，哦，啃好，然后电压电极，哦，哦呀，夹着这些电线管道吧，为什么五颜六色的？要连在他的脑子上面，然后再用这个电击器，呜、哦，有电了，哦，然后再又还你一个脸，哇、哦，完美！我的天，我还以为这个机器是没有生命，现在我把这个不知道什么东西的脑子移植上去，并且连了电线之后就搞定了，嗯，这是一个神奇的世界。好吧，那我就抽五次吧。既然是送的，哎，抽奖30颗钻，抽5个还行吧。哇哦，这是什么再生页吗？第一张是哦，巴拉拉的图鉴可以升级了。OK， 第二张哦，另外一个，这个是独眼汉吗？还有个乌鸦哎。第三个，哇哦，电锯，二级的电锯，可以可以。第四个，吸尘器，吸尘器。第五个，汗甲，我好像还没有用到这个，我感觉这个像血带多一点。嗯 ，OK， 我有，哎，要钱了，那升级吧。二级的 Barbara， 冷却时间，充电，然后标记点，心率，哦，原来是这样，就你升级越高。然后你的手术的分数就成功率越高，然后分数也会越高。嗯，看来还有其他的这些都是谁啊？还有松鼠，还有蜥蜴，还有熊猫吗？这个是，这还有绵羊。哇，最后一个是什么？奇怪的家伙，哇，这是虫子吗？外星人吗？那么接下来呢，进行下一个手术。哦，这个手术是被车撞的老奶奶。这个是这个不是老奶奶，有胡子的，他是一个男人。嗯，他是一个男人，被车撞。啊，赶紧为他做手术，不然他就要死掉了。我的再生机要干嘛？哇、哦，再生机把我电倒了。我的天，我杀死了一个流浪汉 ！Oh my god， 我杀死了一个人，我还没死，快用刀！我开刀 ，OK， 我有开刀。哦、oh ，我获得了一把披萨刀，我是卖披萨的 ，OK， 我是一个我是一个卖披萨的，撞死的一个流浪汉。嗯，然后我要修复拼图肋骨，然后重新配装胸腔，然后用拼画风格修复肋骨。拼画风格很好。那么这一关我可以选择一个帮手来帮忙。OK， 这是他的胸吗？这是胸吗？啊，来，不要在意那么多了，还是赶紧帮他。然后这是拼图啊，应该是哪一个呢？哦，应该是这一个吧。A 是这一个吗？最后一个啊 ，miss。嗯，我的天，不是，这应该是左边的。我看一下，应该是最上面这个。对，没错。OK， 啊，这个，漂亮。这一块是这个吗？应该是这里啊，给我猜对了，这应该是左边的吧？是这个，哎，很简单啦、啊，只要对齐就好了。不是，是这个，嗯，这个还是左边的这一块，嗯，这一块，应该是最下面的这一个，没错，果然我是个外科，哎，这是内科了吧？这是内科还是算外科啊？是一个医生，这个什么天生的医生对吧？哦，帮你用胶水粘好，嗯，就完成了。你是谁？啊，这不就是我咯？为什么和刚刚的不一样？流血。你可否教我如何做手术？你一个披萨小哥，你教手术干嘛？学手术干嘛？
教授手术技巧，我不可能，别又回来了，什么什么意思啊？为什么不可以？我这里有很多工具，而且如果那张台球桌都不能用来做手术的话，我都不知道有什么比它更好的啊！有，那果然很即兴啊！谁想要刚洗澡的流浪汉和披萨男为自己做手术？为什么不可以呢？啊？从上面掉下来一个贼吗？从天花板掉下来一个贼吗？刚刚带金牙的小偷做手术，带金牙，赶紧拖上这个桌球台啊，对不对？啊，盗贼先生你好，从天花板抢劫我们诊所，诊所，好的，你们走运了，今天特别的内容是取玻璃，刚好有一个实验体从天而降，多么的好。然后要提取玻璃，修补切口，然后检查内伤，直接搞死你就好啦，对不对？帮你取出来，把这个要用吸尘器，我帮你用吸尘器吸的，帮你缝好伤口 ，OK， 诶，这个还没有缝好啊。他这个是不是漏点了？三点全漏哎，全部烧好，然后胶水，把你涂满身的胶水搞定。哎，我为什么刚刚你不进去，现在都帮他缝好了，然后你还要再什么？你还要再切开再跑进去？哦，他要死了吗？哦，他死掉了。哎，哦，我可以，哦，漂亮，我可以缓住了，赶紧烧，这样子他就可以活更久了。虽然你是个小偷，但是我有医生的精神，我要救所有我能救的病人。啊，还有一个，哎，用火先烧，然后再粘住。哦，这样子就回血了，赶紧帮你缝住伤口，你好了，我救好你了。OK， 那么今天的外科手术呢，我就先做到这里，我已经很累了啊。等下一次呢，再去治疗下一个病人，如果他想要我帮他治疗的话，哈哈哈哈哈哈，好尴尬。好，那么今天这个游戏呢就这样子了。如果大家喜欢这个游戏呢，可以去下载，要是免费玩的。然后呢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这个视频呢，也可以点 like 或订阅我们，也可以 follow 我的 Facebook 去了解我的近况哦。好，那么今天就这样子了，大家再见。